是在澳洲出生长大，所以在雪梨的时候，那时候就有听过这个牌子，然后很流行，因为它短裤非常的好看，然后又好穿，而且腿型会看起来就是非常的修长，虽然有点短，但是很舒服。所以那时候就有接触到这个品牌，然后自己本身其实之前还没有今天拍他们品牌的时候，自己都会去购买，因为很喜欢他们所有的牛仔裤的 cutting， 然后还有材质这样子。I mean， 我有超多 One Teaspoon 的 shorts， 不是因为我在拍他们的品牌我才说，但是我真的是超多他们的，他们有一个款式叫 Bandit， like B A N D I T S， Bandits， 我觉得那个款式还蛮好看的。我好像有黑色，然后又有浅蓝，有深蓝，然后又有白色，对，我买还蛮多的，因为它的cutting 是有一点斜斜的，所以其实它这边就会让你的大腿看起来特别特别的长。然后平常就是你穿高跟鞋啊，或者是你穿球鞋，我觉得你的腿都会看起来很长，因为有一些短裤你可能觉得，哎，穿高跟鞋就会看起来很长，但是穿平底鞋就会。You know， 还好，对，但是他们的裤子都是都还看起来还蛮长的，所以可以去尝试一下。Yeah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Dizzy 蔡诗芸，我在七月酷爆。